要，要不是开灯，被教练骂都很勇敢啊。可是也会哭啊。还是哦那去开灯你开个灯而已嘛。不要，我怕有鬼。没有鬼好不好我们一？人去开一次啦，我们开完就关掉，然后换你再开，然后再关，然后换他，好啊，好吧？好来这儿，我第二个呢？我是说第二个问题。那我第一个吧，还有一个。